四月的春风吹响了文凭博弈的号角，一年一度的中国围棋之乡联赛又展开了新的征程。第一站就来到了围棋先帝烂柯山的所在地衢州柯城区。烂柯山因北魏郦道元所著的《水经注》而出名，其著作中关于围棋的传说故事流传至今。就围棋而言，衢州和柯城区高度重视学习贯彻习主席提出的弘扬两子文化，即棋子文化和孔子文化，正式启动了围棋六进推广活动，在传承和弘扬烂柯围棋文化方面做出了表率作用，值得各个围棋之乡代表队学习和借鉴。今年的中国围棋之乡联赛已经是第四届了，参加的队伍从去年的35个增加到了47个。它是中国围棋协会创办的中国第三大联赛，逐渐担负起围棋在新时代的使命。全国一盘棋，星罗密布，把围棋运动开展得充分、活跃、有效。衢州分站赛有浙江省衢州市队、浙江省宁波市慈溪市队、上海市静安区静安寺街道队等11支围棋之乡的代表队出战。经过3天5轮的激烈比拼，上届冠军上海市静安区静安寺街道队5轮全胜，获得冠军，而东道主浙江省衢州市队则获得了亚军。这两支队伍将与另外3场分站赛的各支冠亚军队会师8月份的山东日照总决赛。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文评论道。今天我们为您挑选的棋局呢是2019华为手机杯中国围棋甲级联赛第3轮的一盘主将战，对阵的双方呢分别是拉萨净土队的周瑞阳九段和江西斯特九队的顾子豪九段。来为大家做讲解的呢是刘晓光九段。刘老师您好。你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来给大家介绍围甲联赛的主将的一个比赛。周瑞阳和顾子豪，两位都是现在都是一线的棋手。没错啊，他们既然出战主将，那就说明在队里面都是挑大梁的，对，都是实力都是毋庸置疑的。对，好，那我们下面就来进入棋局吧。好的，那么执黑的周瑞阳，好，我们来看这盘棋，星位，然后小目，对，二连星，是这样的。然后呢点33，直接点了，对，直接33，这个是最近都是流行的，这个也有点三，这个也有，这个都可以。现在点33呢是看白棋的选择，现在都是棋盘非常空的时候就点33，是的，这是现在的这个都是现在的布局。看你挡哪面。白棋如果说现在挡这边的话，刘老师挡这边怎么样？对，你的选择那就变成这面了。这面当然这个位置你可能不见得好。对，本来一般这样下之后呢，白棋如果说他是星位的话，可能会选择挂角之类的。是的。但是他现在因为是背向着他的小目，那他这样挂过来他就很难受。对，一般是，所以说先要你先选择，一般是挡那面。挡这边。一般是挡这边是吧？对，挡这边，这个你爬。然后呢再你看你选的一般长，最近长的多，以前都是这个飞了。如果你搬它是搬的长，一般爬两下分头，这是居多。以前是这个，现在这个多，然后这个这一阵儿好像也挺流行米氏飞刀，最新的就脱了顶段之类的。它是如果这样假如说这样这样那白棋可能脱先了。以后他是搬了断这个，对，搬你挡他断这个，这个是定式，这个最近这是一个套路。是的。最近这个是最近的布局的套路。所以呢长最近是觉得最后总结了，要落先手的话还是长。长的话黑棋选择是这个飞，对，飞这个，然后白棋挂了这个挂这个，对，一般挂它是小尖的，小尖的，对，然后白棋就拆了个二，下的也很普通，对，在这儿比较普通吧，这个应该都没有什么特别，一定要说的。现在呢，黑棋这样布阵，然后它是小尖的这个，对，这个不走的话，白棋可能是会这一类的走，飞一个，飞，所以呢，小尖也是一个
后续的一个手段，他是先看看白棋走。当然这个棋呢，要是我以前啊，分头是这个也很多，以前会这么想。好，走这个小尖，小尖。但白棋呢，硬的挺，他就拆了个三在这儿。对，这个拆三，那这个白棋呢，选的后面的选择也很多，比如说靠这个，最近这个也是挺多的。然后挤一个，挤一个，走一个，再搬，再连搬。对对对，这个也都不要了，就这样，就干脆就走这走一个，或者这个或者这个，这一代这一代的可能是这样。是的，这个也是一种选择。所以呢，黑棋要看你现在走在什么位置，你在哪个地方拆。这个他再来决定要往哪个方向走，这都是布局的一个非常早的点三三，就是来看你往哪边挡，哪边选择，现在都是现在是这样直接的三三，过去都不是这样的，过去没有说直接这么早点三三，觉得你给人家外势走那么厚，觉得不行，现在不，现在因为这个 AI 说这个力量 ，AI 它有力量，力量做后盾，所以呢，他就先把三三走了。说是后面不怕你的外势，而且这种地方呢，他有可能以后还要打进来，对，所以说他不担心你成一个什么大模样，他反正洗进去，治孤啊什么，这 AI 特别厉害。现在啊，这个我是这么说吧，过去的那个武功流啊，到现在可能不适宜了。现在好像很少有人下大模样了。武功流。所以过去我就没见着了。武功流现在可能啊，我觉得现在看到 AI 看到不是武功看到现在这个 AI 这个手段，他会生气的，因为他觉得点三三这么早的这么低位的走啊是不行的，他认为是为大模样，但是呢现在都这么下。对，其实当年武功正术老师啊，他还是有一大批的崇拜者。现在不，现在大家都比较实惠。他就拆三，拆三的，但是这个搬一个，如果这样拆四，当然也是可以的。先搬掉，然后搬掉再走这个，这个也是不错的选择。他是选的这个是比较，这个但是拆三这也比较安全一点，也是一种考虑吧。实战实上，然后再点三三，要继续的这个棋呢，像我们过去都是挂一个居多。像这个第一杆是在这里挂。现在如果说黑棋挂一个的话，您觉得白棋会怎么选呢？第一感是这样，夹住它。对对。那黑棋大概就点个三三。对对对，大概就是这样吧。是，大概就是这样。然后它长的话，它就搬粘。对对对对，就搬粘。而且现在都是爬，对，不是粘了。对对，这也是个普普通通的下法。这个好像也可以，黑棋也是可选，两边都把三三拿了。这也是一种选择，而他是直接三三，他单点了一个单点三三。我想单点三三是不是更加的要效率高吗？也可能是不是？比如说，如果还是这样，那把他飞这个。假如说这样，对，那你要是这个棋呢，宽广，他以后可能还要打入，有可能你再补。那如果说白棋再补一个，我还不知道他补。那假把补给补给这个，对。所以我觉得白棋子气要。两个补，那你成一方空，一般是让你成一方空啊，是乐得让你成一方空的，一方空。我不太喜欢白棋这样。不喜欢啊，可能他就要求这个效。他现在是直接三三。是。让你看哪边挡，那最后呢，他没有那么选，他就挡在这面。他是挡的这个。换了一个方向。对。飞一个，对，然后他就顶了扳，他没有选择单拖一个，因为这边显然白棋现在是有帮手的，如果说还选择这个变化的话，是不是感觉有点不合时宜啊？他现在他这个位置啊，可能有不做不同的这个研究啊，比如说这样，现在特别流行这个变化，对对，冲断，对冲断，现在是拖了扳是要这样的，如果你单顶它是要挡的，不能长，是吧？这个棋，这样的棋大概是这样了，而且争子要有力。现在是黑棋争子有力，是争掉了。是争掉吗？争掉了。争掉的啊。对，现在争子有力，对。所以白棋大概会贴一个黑棋扳，那最新的下法呢？白棋都是扳在这儿的。它也有粘的，你说扳走这个，这个棋特别复杂了，大概是这样，
然后什么搬，对，搬这个，对，搬它有单长的，还有不先搬这个，然后它粘上，然后糊这个，糊一个，然后再搬一个，再搬这个，对，也有单长的，单长它拆一，哎，对，然后再搬了拖一个，这个这柯洁他们都下过的，对，我记得是柯洁跟朴廷桓吧，好像是下过，不止一盘了，这个对，出现过多次，嗯，我粘上，哎，对，非常复杂，非常复杂，对，哎，是这样。这个棋就又是，这进行呢就又是一摆又是一盘了。这个棋呢，布局的这叫布局的一种，定势。嗯，布局的定势。你说谁一定好啊？现在还没有说完全结论。如果有一个完全的结论呢，就不大家就不这么下了。对，反正有一方肯定就避免掉了。现在是一个未知的，双方都可下的局面，两分。是的。哎。所以这个就，变化我们就要研究的话要很多了。现在我们就先摆到这儿。这个棋，这样的棋啊，它是走的这个，然后呢，它是单飞的，单飞的，它不是拖的。如果拖，可能就走这样，它是单顶的。顶，白棋挡，然后呢，搬，黑棋搬，对，白棋就搬这个，对对对，这个是个套路了。这个，下一步是断，对，断这个。断这个呢，你如果老实的就只是这样，那他这是希望的。如果你只是这样，这是白棋希望的。白棋希望走到外面，希望走成这样，是的，走这样，我把你脚控制住了，然后呢，我这个配置还可以。对，你如果拆呢，我也点三三，这是一种布局，是吧？这是他希望成这样。但是呢，这个黑棋就不，黑棋是走选择了这个吃断打，断打是居多选择的居多。那么下面的定势就是一个选择，就是一个定势了。这最近这个形状出现的很多，对，嗯，老能见着。哎，对，这个是要打吃的，不是长的，哎，这个是要打吃的。因为你即使长一个，那他好像是结论是，这人家断的时候，你也得回到这儿。不，他可能是单飞，可能单飞是吧？就将来他还是欠个断的。对对，但这两个交换，他认为是那个什么了，他会单飞了。对，单飞，你比如说你走这个，他脱先了，这个扳先手了。然后他可以保留这个班，以后有可能用到这边的先手，是吧？对，他断这个，不是等于是这样，他要吃这个，他吃被他断一下，就跟他交换一下。对，然后黑棋飞起来，黑棋飞的，对。这个时候由于白棋这边因为比较厚，很有子了，他应该不至于这样搬吧？这个棋呢，他飞是有一个先决条件，就是说我飞的时候你争不掉我，你打的时候啊，我黑棋能跑。哦。对，这个跑一个是，所以我这个才走这个定式。哦，是这样。这个跑你打你争不掉我，这里有黑子，哎，加也加不死我黑棋。这目前肯定白棋不能用狠的，因为这走完这儿有个断。这个不可以，不是这个本身是不成立的。这不成立的，这个不成立，你闷不死他。这个他粘上就不行了，他粘上被打完了一段不行了。怎么走都走这个也不行，冲完了把这个吃掉了。哎，怎么走都是不行的，这不可以。是的，这有断，然后这个棋啊，因为有跑，所以是可以走这个单飞啊，否则他可以另外的选择啊，另外你说的这个搬呐，或者走别的。对对对。他实这个既然走不了这个，所以呢，白棋走在这个地方飞的飞，是什么意思呢？你如果这么吃我呢，我会打吃完打吃，哎，对，夹死你，夹死你，夹住，弃子，落先手之后，我弃子，你提了我再走别的，这样白棋外围还是很厚，对对对，白棋希望是这么走，对，落个先手，所以呢，这个棋，黑棋呢，暂时他就有一种选择，他是脱先，如果你走这个，有可能落后，再走啊。那如果说黑棋现在就正常情况下是应该飞这个，那么白棋是不是挂一个？考虑挂一个，比如说这样也是有可能。或者是走别的，这是一种。但是就是说这个棋呢，就是白方也是一方控，这两这面，当然他觉得这个效率还不高。对，这样下的话，我觉得局面还比较平和一些。对对对。但是这里呢，就是黑棋追求了一下效率，它飞在这儿了。它飞在这里，这个挺好。现在手脚，手脚为大。一般过去我们说空脚第一，手脚第二，这都是按次序的大小来这个进行当中的。现在很走半盘面都脚都差不多了，那手那边的两个空脚应该选一个守住是最大的。守这个脚挺好，这一步一步往就占大场啊。下面那就是白棋啊。
他是走了一个后续手段，他是走这个。对，但是这个呢，就是说你可以考虑啊。现在白起，你要比如说从这边挂，从这边挂，应该是可以选择的，那边可以放一放，也是可以的。但是他呢是直接来进攻了，直接进攻了。哎，他觉得你没走嘛，我就走。这是个后续手段，但是这个后续手段也是有定势的。嗯。怎么说呢？这个黑棋的征资有利的情况下，他这个是成立的，这个是成立的。征资有利。要征黑棋这里有子。哦，跟征子有关系。有关系。跟这个地方我们来看是什么地方征子有关系。你如果冲断。假如说冲断。对。对。那么黑棋就挖一个。哎。挖一个的时候呢，你是这么打吃，对，这个、我这个跑是能够先决条件，必须能跑掉。嗯，你打吃，我能跑这个，这个有个这个子你争不掉。对，如果这里是换成白子，那就不行了，把给争掉。死了。对，那么因为现在是你争不掉，你走我能跑，对吧、嗯？一直能跑掉，能跑掉的话，白棋就比较狼狈了。为什么呢？嗯，这个棋啊，你的要去提这个被打爆成这样，你提这个也不行，你的提这个这个形状不对了，这被人家打一下，不，这个这单拐也可以，晚点打也行，这个就不对了，这我觉得打一下特别愉快，哎，对对对，你看这像成一个这个形状，打成这个，这打成一饼，哎，对对对对，这个就白棋形状就完了，是的，所以呢，这个棋只要征子有利。只要争自己，我有一个挂的成立的话，这个棋是白棋，这个是不成立的。嗯嗯，就是黑棋是可下的，哎，这个飞出来是很厉害的。嗯，哎，所以这个棋，白棋这招棋啊，是不是走，或者是你可以慢慢的来，也是可以考虑的。先不走是吧？放一放。你要动手的话，必须要先决条件这个争子有利。哦。哎，是可以动手的。那刘老师，这个地方黑棋脱先了之后，除了这个，还有没有别的走法？别的，比如说逼住他，现在是不是觉得不太合适啊？逼住他也不见得好。他压出来，对呀、啊，还是他尖出来？不，这个也不见得好。这个棋啊，对，也当然是往他的下法也很多。嗯，这就这个往外出，他没有不是很严厉。嗯，不是很严厉，因为这儿已经有个子等着的话，好像走在这儿并不是很合适。哎，对对对。假如说这个是白子的话，白棋有可能是逼住的。哎，对。这个他是选的这个，这个是如果征子有利是很严厉，但是现在目前来说他也这么下了。嗯。但是这个黑棋就如法炮制走这个，但是他是瞄着一招棋，他是后面这一手棋啊，他觉得可能研究这步棋觉得很严厉，飞一个是吧？哎，他觉得这个飞可能是他的后续手段。嗯，飞一个让黑棋他觉得你怎么选择呢？你也很难过。哎，如果你只是假如说我要切呢？切这个并不好。哦，然后我还得挡这个，会挡。哎，对对对对，这不合适，哎，这不见得，你这两个交换了，我白棋就放心了，帮白棋走好。哎，对，有可能。嗯，白棋他这个走了之后，这个那个他这也算你这两个逼迫你交换，我也安心了。嗯，现在他不舍不得贴这个，他就是要挡住，让你去冲断。他是直接挡的，对，他让你冲断，飞了他就直接单挡。没错没错，这两个不交换，嗯，让冲断了，冲断他就挡了，按是。就是因为他征子有令，所以呢，他就给你这么冲断他，他还如法炮制给挖一阵，哎，这个挖一个，他希望你打了我就长，对，这个白棋不好办，你征不掉，你只能回棋。回棋呢，我再回棋这，然后这被这个形状外面的形状不好，嗯，随时这一打，这是个鱼形，嗯嗯，他没有这么下，最后这一挖呢，我不知道这个棋他白棋这个。也不好处理啊。是啊，这如果说不能断打的话，那就很难受啊。对，确实。嗯。那么最后的选择，他呢，最后是干脆弃子了。他打在外面。对。嗯。弃子。接上。接上，对。然后再打吃。对。接住。对。白棋接上。但是这样，我就是觉得黑棋先手吃三个，还是觉得挺舒服的。您觉得呢？对你这个，尤其这个劫，这个的就是啊，子力太多了。嗯，那虽然白棋就是黑棋啊，这个比较小，是吧？就是不给你压缩到，但是呢，不管怎么说，黑棋落得先手，白棋呢，我就是一方控为的，
看着很漂亮，但是呢，紫利的效率不是很高。这个企业可以考虑，比如说这面，往那面走，慢慢那中间再看看了吧。这地方不补了是吗？你啊，我就是补一个，就是感觉效率是不是有点低？太感觉太慢了哈。紫利太多了，下了紫的。但是如果说他不补的话，黑棋会要直接断打出来跟他战斗吗？对对对对对，这样会的会的会，嗯，这个如果放在这里啊，假如说这儿有个紫，对对对对对。你打可能他再想想别的办法，这个总觉得是打出来也很厉害，的确也很厉害，对，哎，只能是再想想别的办法，或者走轻一点，嗯，走轻一点别的，嗯。但是他是走的这个，接上了，这走的这个感觉有点，效率不是很高，然后被黑棋逼住这个，但我觉得黑棋还是挺不错的，因为白棋现在看到现在只有这一块空，对，别的地方就摆了一个拆二。还处于那种是不是孤棋还不太明了的状态，黑棋两个角是吧，这个他就这主要这一块空，经营这一块空，嗯，就是觉得黑棋的实地比较多，确实，对，但是棋还早，这个棋还早，对，然后这个白棋不急不慢的他在这儿挂一个，这个很大，对，这个好，这样呢就通过他的后势啊，看能不能对黑棋进行进攻。他是这么想。但黑棋呢也下得很清楚，他就是尖顶一下。尖顶，这个时候尖顶啊，也可以考虑是不是就直接补一下。单挑是吗？单挑的话，也可以考虑一下。这是直接守一个角。现在但是目前尖顶的人很多。对，他是尖顶往中间一跳，他就想着大踏步的往你的势里面去，对啊，把你的后势以后的这些潜力倾销一下就可以了，对，也可以考虑这拆一，以后拆一准备搬战，哎，对对对，干脆走这个门，走这样的，所以很多就是白棋如果往外走的话，黑棋有可能直接就搬战，因为这搬战是很实惠，把这脚就彻底守安全了，对，这样也很好啊，如果这样那往前走，对啊，很好，是吧，也很合适，这样下的话，这样往中间跳也不错，这个黑棋也可以考虑这么下，这个这样也是个简明的下法啊，往中间跳，好，也是一个好形状，两种选择，白棋跳了这边，但如果说跳这边呢，刘老师这个棋被过来啊很难受，也是很大的，也很大，你可能要飞了，大概是吧，这再被尖顶的罩住了好像受不了，对，这个比如说再飞一下，这也是一种棋，一种布局吧，对，一种下法，我还是觉得黑棋不错，因为黑棋的你喜欢黑棋啊，实地很很多呀，顺势，而且这模样也不知道能，这就慢慢往前走，走，这个棋你可能飞了走完黑棋跳起来，这个就是一盘棋了吧，你不能这样被我起来，这儿有个，对啊，这有，你可能飞过来我白黑棋跳起来，这个，对对，可能就是这一类罩住它，可能这样黑跳，这样一盘棋，你说呢，对，这还慢慢下，你喜欢黑棋啊，我比较喜欢黑的，好，这是一盘棋，那么这棋呢它是往这儿跳的，往上跳，这个挺大是吧，对，也很大，跳一个黑棋哪怕就是闭着眼睛往前跳也无坏棋，一般都是单关，过去单关一般是坏棋比较少，一般都是按本分的，就是本手棋，这个可以，这个可以，这像这个呢也没有什么特别坏的，就像刚才你可能说是这样啊，就这样跟着走走，黑棋呢或者再跳跳，但是只是这两个没交换着，这也是一盘棋，对对吧，但是呢这棋呢实战呢黑棋当你白棋跳的时候，黑棋没走那个，好像黑棋是走的这个，对，他大飞的，这个像是着急了一点啊，想要把这两个子罩进去吗，罩进去有点直接要吃这个白棋，这个棋啊一般吃不着，你把自己的形补正是比较好，走这个呢如果白棋就贴着给你走啊，也不见得你能吃着，你搬我就长，是吧，你如果硬来是吧，我这个虎的应该总先手吧，对，你能还堵，哎，对，你这个堵不住我吧，对，
这个对，如果这样硬赌的话，感觉不太行。你这个好像不见得赌得过，不太行，看起来。这样的话，是不是有点无理的感觉？可能自己崩了。我觉得不太行，看起来。这样，你看这边有长，这边这脚上就这个硬来。既然你堵不住它的话，那你就放它，就不要硬来。这样一般硬来都必须要自己非常强大了，才能用这种狠招。是的。现在时机未到，所以呢，这个硬来啊。就不是最佳的选择。哎，像这个啊，它是硬来的，但是呢，白棋走什么？白棋飞了一个，飞的，飞这个，哎，应该贴着更好。他让他动不了是，哎，对，脱不了手，脱不了手，好，这样比较好。他是走这个，那么现在即使这样你也来不了。你是如果走这个，那不是还原了吗？顶完一走就还原了，是吧？对，这他就跟着走就行了。哎，他就让你来继续了，他实际上黑棋也没有法继续了。他又走了这个之后呢，他又回来了，对，他又跳了一个，对，其实白棋跟着走是最好。那这样呢，就是说是他放一手，当然也可以。这个棋呢，白棋如果没有什么手段的话，也行，就是黑棋这个行了，多一个交换也没什么，也不影响大主。对，这棋下到这儿的时候呢，这白棋呢这边上三个子现在明显是处于一种。被攻的状态需要处理啊，那边三个子呢虽然说跳了个头，但也不是很安定的样子。那么接下来这棋白棋要怎么处理呢？给大家留点悬念啊，也留点思考的时间吧。好，休息一下，一会儿见。好的，回来啊，我们正在为您讲解的棋局呢是2019华为手机杯中国围棋甲级联赛第三轮的一盘主将战，由周瑞阳对阵顾子豪。刚才呢和刘老师为大家讲解到这儿，就是黑棋刚刚在这儿跳了一个，好，最后一手。那白棋这三个子如何处理呢？这是个问题。现在，对，现在该白棋走啊，他几种选择了，他是要么往外走，跳出来吗？这样跳出来都显得软呀，这个当然是没问题，是吧？或者飞一个，但是他是先这个还不当是单纯的逃跑，他是先拆一。对，棋总是想着要下的积极一点，因为这个拆一呢，自己也是做眼。然后还是对黑棋的眼是有所破坏。这里有个托，有个后路，对，先看一看，让你怎么走。这个呢，他主要拆一啊，他还有别的想法可能。这个拆一呢，拆完了之后啊，这个该黑棋下，黑棋他不可能说这么防一下度。那你要防度的话，那我这个多了一个交换呢，那我下法就多了。我总和这两个交换我总便宜了。但是呢，黑棋不这么下，黑棋是走的这个。对，这个他先要挟一下那边三个字，他这个跳呢也是个好形状，因为下一步这个有尖，是的是的，也是个好形状。白棋拆一呢，他这个马上呢那个后续手段呢他出来了，他是点三三，他可以点，点三三，点一个假如说团住的话，刘老师他是打算怎么办呢？团住这个形状不好，这不能顶吧，顶了被断掉了，对，这个被断呢是受不了，这个不行。他主要是这里有个跳，他已经等了一步了，等于说就为这个点三三做了准备了。对，所以你这个不能太过分了。你这个棋呢，团有点难看，那最狠的是这个。走这儿。走这个呢，他还有一种下法是直接从这面走，你好像也不行。单靠外面。也好像不行，这里有拖过，这靠一个，你没得动。如果你说我来这么搬，他很有可能就这个了，走这个了。这一加下来怎么办呢？加下来黑棋冲过来很难防啊，这怎么办呢？这个就麻烦了，这个角就黑棋这个角马上出问题了，就崩溃了，这样就崩溃了。这是白棋希望走成这样的。这个所以呢，这个点三三是他的后续的杀手锏，他看你敢不敢硬。如果这个子没有，你有可能走这个。是的，还敢这么来？你可能顽强，有可能来这个，因为这后面有路，这里有了一个，你就不敢了。所以呢，退缩这是没有办法。被白棋搬一个。对，这算算便宜。这下白棋赚到了。这才便宜。团住。这才便宜了。然后再拖过。再拖过。对。拖过是不是？这个棋呢？这个拖过呢，逃跑呢，就两边拖过，当然是没问题，能连了。但是呢，这个棋呢，如果这是最后一个路，最后一个不太肯是吧？不太肯，又不肯就行。
如果是我，我有可能比如说先走一走，爬掉，然后还是很喜欢走，靠下去，希望能这面走走。哦，这面走走那个路啊，先留着，以后再说。嗯，哎，你看你现在反击可能不见得能反得动。嗯，哎，这样是不是可以考虑一下？嗯，这个先从那面走，这样呢，就慢慢来。他直接就拖过了。这个棋那就白棋，他可能一下子他也不知道应该怎么走，嗯，他不知道爬完了单靠呢，不知道有没有把握，因为拖过呢，他好歹算是两边算联络了，联络了，嗯，啊，但是其实自己的问题也很多，你将来出头呢，比如说你想这样跳出来的时候被人家一刺，这是怎么连的呀？是这个刺随时是有漏洞的。刚才黑棋跳在这里，这步棋是有用的，所以作为白棋这一方来说，他不拖过的，他这个形状被人家刺一下，他也很难受，他不知道是补呢还是不补的，刺可能都得只能粘气这个角上。啊，现在他是直接拖过，这样呢，不过对于黑棋来说，你要拖过逃跑啊，他也轻了。他干脆这个地看作这以后这个，也可气也可以，也先不要再追杀你了，嗯，然后走别的了。他走什么呢？黑棋他尖了一个，尖一个，嗯。其实这个时候黑棋我觉得没有尖，这个棋他，这个，他先飞的，走这个，他先飞的，对，我都很，就我还是想尖他一下，刘老师。啊，现在其实我尖他一下，我也不知道他怎么应的呀。他可能是这个了吧？他就粘上了。对。那这不打下去不也很大吗？哎，对，那就等于是把这脚都留下了，这个脚上就等于是要弃掉了。嗯，是啊，就觉得好心疼啊，那个。是，这个比如可能是只能这样了，弃子，嗯，弃子之类的，粘上的斑斑之类的，嗯。那么现在他没有走啊，他是走了飞一个，飞一个是很大，对，飞一个很大，嗯，飞一个呢，这个白棋。他是直接在那边走棋了，他是爬了，嗯，对，然后断打再靠下来，对，这个好像是有这个手段是可以，但是呢也可以考虑慢一点，比如说嗯在这里走走，先往外面走走，嗯，哎，你如果粘上，嗯，哎，他可以别的方向再走别的了，这个棋先看一眼，先刺了，从这面这个方向这面还可以走的，他是直接走这个了，对，哎，那么他把他给扳吃掉，成为一个转换了。哎，他也那个地方没有走。如果这个棋，如果这个棋你要再想要的话，他一打吃，对，提掉，对，这一拐，对，这个白棋希望走成这样，那不行，你不能把这四个吃掉了。他是希望这样的棋，这肯定不行，因为那他也没有单长，直接就靠下去了，所以他就提掉了，就变成了一个转换了，对，拐。他如果说白棋先长这个再靠的话，那可能又不一样。那下法不一样，对，他不可能这么傻去打吃了，他可只能是走别的了。那拐了一个，那寻求别的下法了。这棋白棋有没有可能跳一个呢，刘老师？跳这个？嗯。哎呦，这个棋我倒是没有注意啊。这个跳，他哪怕是粘上呢？假如说粘上，那就不一样了。我粘上，嗯，对，这样的话呢，先后手一样，但是呢，嗯，就等于我拐的时候，嗯，黑棋接上了，然后我爬了一个。但是你有可能不爬呀，有可能不爬是吧？这个有可能不爬的话，爬完了力，这脚上是个结，但是呢，但是这个能点着了，如果点着了，粘上走这个黑棋也可能就只能寻求别的下法了，嗯，对，黑棋可能他觉得哎，这反正有个尖段，尖段，那也是一种下法是吧？嗯，因为这个脚呢走到这儿他已经吃掉了他。走完再立，正好是白棋长一气。对。那将来呢？这个爬到了之后，对这边眼位可能会有影响。对。有点差别。有点差别。它实战是这样的，它实战这样呢，但是上面会有差别，这儿它就尖不断了。对，这个地方是尖不断，不管尖哪个，哎，尖不断。嗯。这有利有弊，但是不，你那个点能点着，好像也是可以的。您觉得还行？也可以，嗯。现在成为一个转换，在最重要的是黑棋啊落先手，现在那个全局啊，虽然说现在全局应该说还是一个僵持阶段，不能说一边倒，还不是一边倒，但是呢这个时候黑棋主要落先手，他主动了，现在该他来控制全局，该往哪个方向走他能掌控了，对，现在呢既然那个后了，他能尖一下，嗯，他先尖，先从这个地方
先给你。所以刚才说为什么走成那样的话，这可能站起来之后会有关系。有关系。会有关系。所以他现在呢，他这两个眼瞪得特别圆。对。他尖出来就是纯属是攻你了，你一点反击的能力都没有可能。对。这个现在他是要。白棋的击打。要击打。在这儿。如果你粘他的就搬出来，现在他暂时先不动，这两个也算便宜了。然后呢他再走什么呢？他是走了一个，他靠了一个，这都是常规手段。我那面先不直接的，直接走呢就太那个直接了，那样呢容易走崩掉，先从这面做准备，做了准备之后啊，那个地方随时要动出的这种可能。如果我这面占了便宜，不见得马上走，如果我你这只是我退缩，那我就不见得马上粘了。那我可以走点别的了，比如说是不是有可能飞过来？那都不一样了，那下法不一样了，也可能我就这个了，有可能是吧？下法不一样了。现在呢，白棋一般的情况下这么厚了，总想反击，就这个时候就是先看看你的怎么往哪个地方走棋，他是搬的这个，搬的这个，搬这个，对。然后白棋这里呢是打，这个棋对这个下法也够狠的，这个下法像这样的棋啊，如果你老实一点走，干脆补了算了，老实一点，这样就相安无事，但是呢，这个棋呢，就是黑棋又从这什么打进去，也另外一盘棋，可能他不肯，他是要把你吃掉。对，我都想下最狠的，刘老师，我都想这么直接压过来。这样可以的，这是可以，这是能不能行就不知道了。我估计他可能是这样，搬是吧？搬那我就搬进街上，那我就断吧。也可能打一个，打一个走，断打，然后再粘上。对，这好像很凶险。不，这样的话，黑棋啊，他有利用了，他这个长先手，他真要粘，把这个粘有可能粘出来了。他就是想这么利用的。他就想这么下的，就这么下，就是这样。那我觉得有没有狠一点的，直接从外面扳住他，然后就这个。对。然后这个之类的。还能拖我一下。不，这个比较复杂了，比较复杂了。对，这对双方来说都是。不知道，这要靠计算。对，中间有很多比较凶险。你要吃不着他的，给他活进去也觉得不好，以后边贴什么，他也吃干净也不容易。对，是的。这个就是一种，在这个地方啊，需要计算作战。他走的什么呢？他走的是他选择了一个这个，打吃这个，然后长。长一个，然后呢，他粘在这个地方。这我不太同意白棋的下法，我觉得让黑棋的借用太多了。对，这个孤子豪这么下呢？这用这么厚了，他觉得在这作战没事儿，但是呢，这个下法稍微有点勉强一点。对啊，我觉得白棋就黑棋可以想的办法会比较多，至少是这个他可弃可取，你硬来可能局部不怕，局部不怕，但是呢，这个棋呢，黑棋有他的后面的这个手段，大家看，对，他下得好。他断打，断打是必然。打了一下，然后他不走了，粘住了，出动了。这个出动啊，你总是要搬，对吧？那这个必须要搬了。再猴一下，你这个地方有断，你怎么办？他得补断，要不然被断掉了不行。他是补断的啊。补断呢，他是在这个地方继续进攻。他要揪住你，然后揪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他那可能就卷出来了。对，他说你这个地方其实不断，这个地方没活，对，没有活。是的。那么好，那我往外走，是吧？那这个子啊，这子都是有作用了。你看现在他走这个，然后再压也是常规手段。对。下面，他这个棋这个时候打，这两颗子是个棋精。如果你只是吃这四个，这两个，这个是不得了，这拔掉受不了，不可以的，这不行，这个抓掉太大，是吧？对，所以呢，这个跑也是必然的。然后搬一个，搬这个，他这个下的好，这是缠绕战术的常规手段，这一连串的组合拳啊，就是。如果你走这个，我这一打，然后就不能跑了。跑被这双脚是先手，对，这个一跑是最高兴了，对，对，只能这样。然后他打吃接上，对，黑棋再打这个，这个好像白棋已经没法弄了。
就接下来怎么办呢？打这个，打这个他就顶住也行。不，打这个并不好。就提掉。打提掉也行。啊，怎么都行了，我觉得。哎，对对对对，这个就这个吧。哦。嗯。这块棋，白棋这块棋怎么办呢？哎，而且这个一会儿还得虎下去呢。这哎对，所以说是当走成这样的时候啊，这个黑的这个形状比较好，这个比较好。嗯嗯，这个下面白棋怎么办？他这个棋要注意啊，现在怎么办呢？他刚才这个时候白棋是不是，如果顶在这儿会不会好一点呢？顶这个，刘老师，您看这样的情况下，顶这个哈。嗯。即使如此的话，就不能被他这样揪住。我觉得，但是那个没有活可能。嗯，比如说他给尖这个，尖一个，哎，形状是这个，搬一个会好一点吗？这样，哎，这个也是有可能，但是这个棋他可能不会。我看他走什么啊？他是继续尖一个小尖尖。就挖完了跳，这样能活吗？这底下好像还也不活，也辛苦，看着也不像活棋的样子。他或者他以后这个地方还是有利用，不管打了长还是直接吃，他都是这个棋呢。你在那边去折腾活去，嗯，哎，折腾活。如果假如活了，这儿被翻出来，他再走别的。但是你那个也很辛苦。所以我对刚才白棋这几个下法，我深表不满。对，不满这个，但是这个一般是个好棋，它不是长，而是搬。他先打了一下。哎。搬一个好棋，对，这搬一个让白棋动不了了。现在，那么白棋现在走什么呢？白棋，他是走这个，搬了一下，嗯嗯，走这个，然后黑棋正好是一圈滚打。对，你别看这滚打呢，好像没滚着，就是他跑的时候他可以提，但是黑棋把自己走后了。嗯，啊，这个被打一下也受不了啊。他只能把这个硬的吃掉，对啊，吃啊，他提掉，提掉。看起来白棋把木都撑住了，这白棋木是得了，但是呢，现在落黑棋先手啊，这个棋他现在黑棋要动手，白棋有点麻烦，他可能先虎更好，单虎是吧？单虎的话，白棋假如说接住，他就点这个，点的话，如果能接住，如果接住呢？他这很危险，这真要杀你了，这个要杀你，而且你挖的时候他有可能退这个。哦，是退的。哎，走这个他就顶，然后拐呢？拐的就冲。哦，这个棋他你两个眼没有你就不行了。这好像死的比较概率很大。这他就吃这个，没有什么，就是说他可能变化也少了。那个角里面两个眼不容易没有了，没有两个眼。嗯嗯，这样呢其实是很比较简单的。嗯，这个白棋可能反正对于我来说要吃这个棋，我认为是还是概率很高的。他是点的这个，但是这个已经很辛苦了，白棋很辛苦。对，是的。他走这个，他粘上，然后再虎。其实他觉得是一样，他挖，对，是这样挖的吧？没错。嗯，挖他就断了，那个断就行了。那把这个断了还是很大呀，就觉得。然后他吃这个。嗯。哎，是这样。黑棋跑了。哇，这个下得很凶，他直接还要跑。对啊，我觉得完全没有必要。他觉得这个，这个要跑一个。要是我下的话，我可能就走走外面就算了。对，他是还要进攻的，一打我就长了。倒是真的这样，来虎一个，这里有人打哈。是。但是这个也不得了，这个打一个也很大。他倒是利用这个跑，就是这儿连下了两个。嗯。因为你本来如果单贴白棋，可能多半要虎起来。这样是白棋便宜不大，那个被弄掉了，这个就是你只压缩你了，你只是这儿还被打着了，并不好。嗯。他把这两个吃了，活了，但是这个提完，等于是便宜有限。黑棋跳出来。跳这个对。嗯。这样的话，就黑棋就明显好了。对。因为你只是活掉这个而已，是吧？它是长的，它是粘的，它先双一个就即可，双一个也很好，安全。没错，就顶住嘛，把它头封住就行了。对，就连的非常好了。如果说白棋这儿虎，他可能脱先了，不过。哎，他是他。他是他先打了一下，嗯，他是粘上的。对，他应该粘双一个好一点。嗯，这个也没关系，因为他这个你尖，他有尖这个。不，这个时候黑棋已经形势明显占优了，就是。黑棋占优了，对对，关键的就把那个吃掉了。对，现在空不够，白棋的空不够，他是应该是这得拼搏，还得进去啊，要不然的话这空肯定是不够。作为白棋这一方来说，肯定是需要努力的那一方。
对，这个还是要分头在里面活一块，否则被你走了，这都是你的空了，是吧？对啊。但是活起来，实际上像这样的活都是很辛苦的。走这个。这里面实际上空间也比较小。没错，看着都挺危险的，说真的是。现在这颗籽怎么活呢？是一个很艰难的问题，我觉得。它是走这个，是吧？走这个。不过这个时候黑棋形势好了，他可能啊，他就没有那么一闷心思要吃它，也就松一松了。他实际上硬的话，比如说走哪个，你不见得能活，而走的这个，是的，然后拖是常规手段了，他走这个，加一个，对，顶，他爬这个，爬底下，这个对，黑棋就干脆就是那个什么。叫做走得轻松一点了，他不太那个，不给你硬来了。假如说现在黑棋挡住呢，刘老师，他反正是不是这个也活了？活一个就活了是吧？也活了好像。但他不愿意杀你，他用这个挤先手。他是假如说我虎这个吧。对，他反正这个就挤有先手这个味道。他挤一个先手，那总是不太好杀了。然后他上面有个打了长回去的手法。对。不太容易被吃掉。杀可能不容易。但是这个棋黑棋也没有死着要吃它。对。没有死皮赖脸非要吃它，他可能觉得形势好了，黑棋是吧？但是黑棋这个时候呢，他转什么呢？他走什么了？他搬下去了。对。搬下去呢，就是说这个地方再抠你一下，这个棋呢，实际上他还是很主动了。黑棋这个他觉得下的简明。粘住。其实刚才我就很早就想刺他这个，但现在他不是刺的，关键爬一个有点难受，因为什么呢？你这个扳它能断，这一断的这个受不了，挡不住了，这个受不了，是吧？他所以他是长的，长了他就把这个提了，这样他把这个底盘活了，抠了你的木，然后呢，他觉得这样的形式啊，就可以了。就不错了，他现在他觉得空够了。当你搬的时候啊，他还有一个杀手锏，他断了一个。对，断这个。对，这个其实很厉害。为怎么说呢？如果你走这个，他一吃，假如说长，你看，这不能被打进去啊，打进去这个棋啊，他有个跑出来，这个没活。这个冲出来连起来没活。没有活。他假如说他，对，你假如敢走那个，就提掉吧。那他这个可能受不了吧？是吧？这受不了，这是整体要一起死了，对，这个受不了，还有可以打一下，这个不行，这个一跑出来，这个都没活，所以这个断非常有杀伤力，有杀伤力，对，对，他这一断，他的球活不敢走了，走了被打了，没错，然后黑棋还是打了一个，打这个很大。不走这一拖还没活，他继续补了一个，是吧？然后把这个挡住。他肯定是觉得自己够了，多半是。这两个都已经抽通了，等于。对，他这个你看，这也先手，这也先手。然后你如果粘上，他还有可能走这个。跳点是吧？对，有跳点。有个跳点。这地方还要刮他一下。对，你走这个，他冲过来了。你走这个的话，这个棋啊。这不是这靠一个之类的。对。所以他先加了一下，他先加了一下，对，现在是，现在没有这个，黑棋挡住，白棋加这个，他也老是粘这个，粘住，走得很稳当，走得很厚，白棋拐下去，他怕点一个很大，是吧？对，好，那么现在是不是把这个吃掉？对，打拔了，打拔，这个非常大，非常大，关键是和厚薄跟死活都有关，打吃，走这个是吧？提掉，提掉，现在实际上这个空间已经很小了，现在只是这种关子，没有什么特别的了。如果只是收收啊，按理说应该往上赶快补了。这个地方以后啊，如果是这个有先手的话，这东西还没死，还没活。我就一直在看这个是不是先手的问题。对，有点小心了。那么他实战走什么了？他没走，他就最后拼了一下。拼了一下。他是拐出来了。拐出来。他拼一下，这是实际上有点说是这个，这有点过了，这是拼命了。其实这个打一个已经
这一滚包一长，他已经死了。是啊。他还是走了个这个。他打这个。打这个当然也可以。他长了一个。对对对对。嗯。这个也可以。这是拼命，这是实际上是胜负手。冲回来。对，这个被他一粘呢、啊，这块棋啊，没有活。嗯。那他走什么呢？他是拐了一下，哎，这个没有啊，这个没有，这我早先摆了一个，我就奇怪怎么都已经死掉了。这走这个啊、这个还是差很多的。那不能不能，这个是哎，当时摆的没一直没拿下，是这个时候他是拐的这个，我说是的，这一走这个，这个呢算是连回来。对，他这儿他是断不开他的，因为他糊完了，他有哎，对对对对对对，尖也尖不断了，对了这里啊、然后现在呢，白棋白棋刚刚拐了一个，黑棋他就跳点。跳点。跳点呢是他的最后啊，他要有便宜。如果不跳点呢，让白棋挡啊。这个是被他还惯的便宜。这个棋虽然没有的断，但是这个跳点呢，等于是他看着木的。现在呢，白棋你没法断。他不能冲这个。冲断不行，这个叫醒。打吃。对。他只能随便走一个吧，反正是。对对对，这一尖不尖就完了。他就单挤就行了，是吧？这样。这样就一断，就完了。你看都吃，那可以认了，对就不行了，是吧？这可以认了。对，这个是这不行，两头都接不着。单棋好棋，你哪怕走这个也没用，是吧？我还以为他从后面收棋呢。不，我想后面收棋，他只要先扑到，他也不行。不行，所以这个没有断。所以呢，这个走到这个时候啊，实际上是白棋已经不行了，因为你粘这个时候啊，他随便走走，那么把这个走冲上，这个空已经不够。对，你就这样，他就把这个贴住就行了。对对。这木肯定是不够了，白棋。这样不够了。这个还要被搬了抠掉，我也不用加进去了。这个空是不够，这个棋啊，就是说到了这个时候，实际上是最后一手，走粘在这个时候，白棋一看。拿黑棋没有办法，最后就认输了。这盘棋啊，实际上到这个时候是黑棋啊，按理说是这个是周瑞阳就完胜了这盘棋。好像觉得是确实是黑棋发挥的比较好。没有办法，把那个一路没有发挥到一个，就是说没有机会。没有机会。就是白棋啊一直被压着打了，这边背的空一直黑棋多。就觉得刚当初黑棋选择这个小飞的时候，他走这个，然后被黑棋这边就便宜了之后，然后黑棋一直都下得顺风顺水的。对，看起来顾子豪还可能状态不太好吧，这盘棋下的时候。这盘棋是周瑞阳的好局。那最后的结果呢，就是执黑的周瑞阳是中盘战胜了顾子豪。好，我们的讲解就到这里，谢谢您收看，再见。再见。